Vernon, welcome to my party. Mr. Chimani, nice to meet you. 你不是刚刚那个厨师吗？ Vernon 的女儿是 美丽 阿信小姐。 Mr. Giovanni, 你认识这位小姐啊？ 当然认识啊。 Mr. Giovanni, 给你介绍我们意向设计总监 Errol。 很高兴认识你 ，Mr. Giovanni。Mr. Giovanni， 这是我带领伊善的设计团队特地为了 Montblanc 提出了一批新的案子，请您过目一下。 Errol， no work please， 向我们轻松一点。今天我为大家准备了一些拿手菜，来给大家品尝。Errol， 你是伊善设计总监，我们有可能成为未来的 partner， 请你告诉我，你从这个专件中看到了什么？这个说法太表面了，你能够说出这个节制？ 真正的意义吗？刚刚这位阿信小姐一眼就看得出来，戒指代表着真爱降临的意义，而跟戒指上的材质和切割技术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我看到了Sunless，我曾经对Eshine有很大的期待 ，But the product you gave me 给我失望的感觉，就是为什么真正爱一再被克制的原因。Vernon。 这位设计总监一定没有参与 Sunless 的设计，对吧 ？Mr. Giovanni， 何止欧总监没有参与 Sunless 的设计，其实整个伊善都没有。Sunless 不是伊善的设计吗？这怎么回事 ？Mr. Giovanni， 之前我说的不错吧 ？Sunless 的设计背后果真有个动人的爱情故事。Bravo。 中前期寒假之心，中夏夜之心。我喜欢这个动人的故事。Vernon能够诚实的说出这个真正设计来源，他的坦率其实让我又有了信心。Catherine， 我想这个真正合约可以就这么决定了。原来如此，爱的力量真伟大。我也绝对不会是这位可爱的小姐多的，因为在宴会还没开始以前。 他就已经捡到这个戒指，而且戒指还给我。Mr. Giovanni， 真的很抱歉，我没有智慧你就把戒指拿走，希望你原谅我这么鲁莽。没关系，热情让人冲动，也带给人很多的想象力。很荣幸我的设计让你有这样的动力。这个戒指送给你，我祝福你和你的缪斯。谢谢你 ，Mr. Giovanni。 本来是我女儿霍元金的交换信物，我相信你那做这个戒指一定有特别的用意啊。你是不是也想阿信小姐求婚呢？谢谢。戴锦剑的表现，值得你展现绅士风度啊！去吧。